老板，按你的意思把50个表汇总好了，只花了2个小时。那你把剩下的2000个表也一起汇总啊？加班不能开空调哦。不用加班，10秒就能搞定。点击数据，获取数据，来自文件，从文件夹选择存放表格的文件夹，确定，在组合中选择合并和加载，确定，选择表格1，最后确定，等待一会儿，表格就合并好了。